美國3月 CPI 終於下降得比預期為多，按年上升5%，原本市場預期升5.2%，上月的數據為6%，是自2021年9月以來最低。市場應該感到高興，因為給了聯儲局理由停止加息。如果利率在現水平見頂，資產價格的風險下降，投資者可以重新計數，有利於今年組織一個不錯的反彈。雖然5%左右的水平仍然偏高，但只要業務夠優質，相信開始有人會積極買貨。筆者對股票的整體前景頗為樂觀，因為目前最大的金融風險正在減退。雖然曾經發生過銀行危機，但只要債券價格不再大幅下跌，之後的金融企業會變得比較容易營運，大家有能力投資，自然會把整體的資產價格向上提升。所以只要行業並非有太大問題，今年的投資表現應該不錯。筆者對於人工智能產業的前景非常看好，但是在實質進行操作的過程當中，需要小心評估公司的情況。ChatGPT 即是 OpenAI 已經在這個領域確立龍頭地位，而在硬件領域，英偉達也確立龍頭地位，可以說是美股當中一級、二級市場的領頭羊。但在中港股市當中，仍然未有公司確立龍頭地位。早前中國網信辦就生成式 AI 服務管理辦法徵求意見，規定人工智能生成內容需要符合規定。目前未有企業可以提出一個產品，概能達到市場化，又能夠滿足法律要求，所以目前仍然處於觀望階段。等到有一個龍頭可以滿足上述條件，筆者就很有信心買入。